海豚从眼前飞跃，我看见了最阳光的笑脸。好时光都该被宝贝，因为有限。我学着不去担心的太远，不计划太多，反而能勇敢冒险，丰富的过每一天，快乐的看每一天。第一次遇见阴天，遮住你侧脸，有什么故事好想了解？我感觉我懂你的特别。